好，大家好，为大家展示的是JVC KDR436这个前置 CD、USB 还有 AUX 的主机那我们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音乐主机你看前面板保持干干净净的那我们直接展示这个音色忘記他，等於忘掉了一切，等於將風和向拋掉，遺失了自己。忘記他，等於忘掉了歡喜，等於將心靈也鎖住，同苦痛一起。從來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賞自己，更能讓我去用愛將一切平凡事變得美麗。忘記他，怎麼忘記得起？銘心刻骨來永久記住，從此永無盡期。好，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